有一次的晚上，其实是因为他一个晚上就尿床七次，我从两点到七点这段时间我没有睡觉，我就是一直起来换床单，然后我不敢麻烦护士，因为我觉得他们也很辛苦，所以护士小姐问我说有没有需要帮忙的时候，我说没关系，我自己来。但是就是在那个晚上，我不小心打了他大腿一下，因为我觉得我就是这么累，我明天早上还要起来工作，你为什么不能稍微配合一下？对，一定会气。但是我打完那一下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你干嘛？你是护士，你为什么打我？”我突然又很心疼，因为我觉得你连我都不认得了，那你更何况你怕不是故意刺是惹我生气，是他连我跟自己在干嘛都不认得。我相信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我每天都是对自己睡前就讲这一句话。可是他也会让你生气啊，因为他不好好做复健或很多事情，跟小孩子一样这样子，因为他不知道嘛，对，这样捣乱你怎么办呢？你没有脾气吗？我有脾气，但是我会觉得我够爱他，所以也就是有一次的晚上，其实是因为他一个晚上就尿床七次，我从两点到七点这段时间我没有睡觉，我就是一直起来换床单，然后我不敢麻烦护士，因为我觉得他们也很辛苦，所以护士小姐问我说有没有需要帮忙的时候，我说没关系，我自己来，但是就是在那个晚上，我不小心打了他大腿一下，因为我觉得我就是这么累，我明天早上还要起来工作，你为什么不能稍微配合一下？对，一定会气。但是我打完那一下的时候，他就说你干嘛？你是护士，你为什么打我？我突然又很心疼，因为我觉得你连我都不认得了，那你更何况你怕不是故意刺是惹我生气，是他连我跟自己在干嘛都不认得。一请我说伟忠哥，你按照正常程序来看看纳豆，你来吓他一下让他听话，我就去了。然后他看到我就什么，你说对他帮助很大，你跟那天是怎么会想让我去吓吓他？那是那时候我都忘了是什么一个状态。对，因为医生的建议是，其实轻松愉快的经验对病人来讲比较容易忘记，惧怕痛苦，然后有一点点这种比较会让人心有点怎么说颤抖一下的经验，对这个病人是更有用的帮助。原来我是扮演壁虎的，惧怕壁虎的角色，是扮演那个神明的角色。他真的是看到当下就整个抖，全身伟忠哥任何一个细胞都站起来。你很好啊，对对对，哦，他那个时候会沮丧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不想学习。你说他不听我话，让他做复健都不做等等。伟忠哥，你来叫他乖一点，我就去了。我就我那个王壁虎就去了，吓吓他。对，对他是有用的。对他是有用的，就是要一些刺激，对不对？对，离开之伟忠哥离开之后，我还跟他生气吃醋。我说我照顾你这么久，每一个晚上问你我叫什么名字，你都没有答对。伟忠哥他进来的五秒钟，你马上就叫出来，我说太过分了。我觉得阴影实在是太可怕，就是连医生隔天都不相信哦。我跟医生说他昨天讲很多话。因为医生一直其实想要帮他做一些心理辅导跟评估，因为他都不开口说话。我跟伟忠哥来之前，我跟伟忠哥说过，因为我很怕伟忠哥觉得他不礼貌啊，没有打招呼什么。没想到伟忠哥一来，他话超级多。不会了，那个哎呀，我看他，我真是带他们长大，看他们就跟自己的孩子一样。中风这件事情，千万不要去寻求名医什么的，时间才是最急迫性的。Okay, 因为太多人会问说，为什么不把他转到台大去？为什么要选择这个医院？很多人推荐名医，但是我有想过说，如果那一天的环节全部任何一个去跟动，今天他还会不会在？你就是要求不转院嘛，就赶快动手术。对对不对？那时候你几乎是用求的，真的是用求的。因为国泰那个时候大概就是说，可能他没办法进行这样的手术，是不是？你就说不管怎么样，就这方把手术先做完。对，结果就证明是对的。对，不，现代的状况，我们看他在电上啊，各方面都开始越来越好了。当然，他的语言还不能像综艺节目反应这么快了。是，对，一定会有点过程。不过，想他真在接工作的话，可能要明年了吧？你的感觉或体会？我希望他更快，但是我也觉得急不得，就是因为他自己非常希望可以赶快回去工作岗位。但是我有跟他讲过说，你先把身体养好，只要你的身体养好的话，你的才华是不会被取代。